我现在身处的是缅甸金三角地带，缅甸北部的原始森林，这里是地图上都搜不到的地方。我们今天的任务是穿过这片原始森林，帮姐姐淘一个非常漂亮的翡翠首饰。在缅甸呢，大象是用来拉翡翠的啊。我们先给它喂点东西，等会儿呢，我们要骑着这一座大象，穿越这片原始森林到矿区去收获。小宝贝躺下来，好，上去喽，你看很乖。艾米呢？我这样说的。啊，上来了，出发了，出发了。这里让大象喝一下水吧。啊，你看现在又开始上坡了，这里是地图上都搜不到的地方。到了啊，到了。哦。到了啊。红山那种吗？谢谢啊，随泰，谢谢。哎呦，走了啊，拜拜。小白，这里怎么会有军阀的军车？我觉得我们还是要谨慎一点啊，不知道他们在这边做什么，赶紧赶路吧，快！安全起见，我们还是走小路吧，就不要走那边的大路了。快来！哦，还真的有人家，明个喇叭，阿妈。哦，你看，真的有一户人家，快来，快来，小白，你打了。哦，这是他的小孩，你看，感觉他们的生活还是很悠闲的。没想到这个缅甸的北部啊，深山老林里真的有翡翠的人家居住。你看，这些就是野木犀，就是刚刚从矿上挖出来的啊。看，它全部都丢在这里了，真皮哦。大把嘞。我养奖了。他说这个是一种山猫的皮啊，你看，看来他们这边还有打猎的习惯。这个我们给他买下来了啊，1万缅币，20块钱人民币。我们买下来，把它埋了吧，让它安息啊，不然挂在门口。几十万呢？那交生意我用完了。交生意了。好。哦，他说有货，记录下了。当然了。哦。比谁好了的？帕干的就来了。帕干了。哦，货还是很丰富的，你看。他说都是从帕敢那边逃难带下来的，有2条珠串，还有这6个手镯。哦，这边还有2个挂件，这边还有个手镯柄。好啦，不是路的路上我那个拿的那些。哦，要价给嘛嘞？帕干嘛？帕干了。好，我老啦嘛嘞，我哩嘛我走路的，但係公羊沒話事，我哋又唔係公羊沒啦，會打路。放心吧啊，我来就是来收货的，而且我也相信你们现在是诚心想卖嘛。这是2条冰蓝底的珠串啊，每一条都是冰润起胶感的。那我就给你我看到的价格啊，大的滚阿丁的滚的塞，亚点呢？啊，看到他的心里已经有点愉悦了啊。那这样我们1条谈下来就是人民币1000块钱，2条就是2000。这个钱对翡翠来说是很便宜的，但是你看对他们来说就是一家子的生活费了。哦，大东裤啊，那我就先看一下这3条。哎呦，这个桌子确实是不太好做啊，老是勾着我。这3条是同料的湖水绿底，颜色清新淡雅，种质水润冰透，配上这个山间美景呀，就真的非常有意境感。大的滚的塞，东滚东塞。好呀，买这个啊啊，亚嘞呢？好呀嘞。这3条我1条给了他100万缅币，他也很开心呀，合到人民币就是2000块钱1条。你看这3个都是白底青飘蜡阳绿。整个手镯就像一条清澈的湖泊上点缀着青山绿水，再加上这个皮安克金枝玉叶，寓意就非常好。对呀了，这3个他要卖1000万缅币，合到人民币就是2万块钱。她说低于这个价格，她老公就不让她卖啊。确实呀，也能理解。像这一套在国内的话，肯定是要过6位数了。那我就1000万缅币，2万块给你成交了啊。正好我有个姐姐，她做生意嘛，她就想要这种极品飘绿花的。我觉得这一套就非常适合她。这一条是冰茄子色的啊，我们看紫罗兰一定要在太阳光下看，颜色也是非常均匀。这边它还有一抹绿，上手也是淡雅显气质。这一条就是冰情，然后飘点绿花，整个种质都是这种冰冰润润的啊，色泽种水都非常清爽。拿谁啦？
他说这2条要500万缅币，1万块钱。因为我确实过来一趟也不容易，你给我少个100万，没谁呢，单那个没谁压了。杨万拿啊，这是万拿。这2条我们谈下来就是400万缅币，就是8000块。这个我们就打5000，这个打3000，那得定了。哦，他这个想卖10万缅币，就是200块钱。这个白冰的如意也是挺精致的。这个肘饼它放的时间太久了，这个是可以直接压去做手镯的啊。白底青飘绿花的手镯啊，这个我们就可以根据自己的圈口直接去压手镯就可以了。那你不老洋气没？这个白底青飘花啊，100万缅币2000块钱是能够看得到的。小白，这个料子不简单，跟你说，它都是有冰感的，这些位置你看都起冰渣了。这个我们是可以出2条冰绿的手镯的。灯翘色了，他说这是绿色的，好看啊，他要600万，500万嘛。我给你收了这么多货嘛，然后谁呢？亚米呢？行，来。那我们就成交了啊！打工喽，8岁亚了。来矿山脚下的村庄收货，每次都是特别有惊喜。你看，首先是我们收获了这一套啊，冰洋绿飘绿花的，还有这个小挂件才200块钱，还有这2条珠串1000块一条，还有这3条湖水绿的手镯2000块一条。这个紫罗兰一个冰飘绿，一个5000，一个3000，最后还有白底青飘绿花的手镯饼，还有这个啊，这是意外收获了，可以做2条冰绿手镯的原料。